乐圈的明星夫妻很多，但是大多都很高调，众所周知。今天小编要为大家介绍的这一对明星夫妻可以说是非常恩爱了，而且低调。这对夫妻从小就是青梅竹马，两个人无论是在戏里还是在拍戏外都是夫妻，堪称娱乐圈明星夫妻的典范。首先我们就来介绍这对明星夫妻的女明星吧，她就是朱媛，她是一位中国内地的女演员，出生于山东青岛，毕业于中央戏剧学院。她的首部影视作品是一地鸡毛，这部电视剧的主演是陈道明与徐帆。说到女明星，那么我们再来说说这对夫妻中的男明星吧，他就是辛柏青。这时候大家可能都有疑惑吧，因为对于这对夫妻两人的名字都不是很熟悉。那么说到前几年很火的《小别离》，大家是否对这部电视剧有印象呢？朱媛就是里面的吴佳妮，这下大家有印象了吧。其实朱媛饰演的电视剧很多，小编就不一一道来了。朱媛的丈夫辛柏青与朱媛两人是大学同学，从上大学到现在两人一直恩爱，至今已经结婚多年，在2008年的时候有了一位自己的孩子。而关于孩子的教育方面，朱媛曾经说过，就是让他感受到了爱。辛柏青的人气虽然没有朱媛高，但是朱媛拍戏的时候遇到好的角色会邀请丈夫一起来参演，而且两人在剧中经常扮演夫妻的角色。朱媛也有曾经解释过，让别人扮演自己的丈夫会觉得不自在。不得不说，这份爱情简单自然，十分的难得，真是令人羡慕不已。再次小编祝愿这对夫妻一直幸福下去。